目前它是在台东的东南东方170公里左右的地方，而最新的状况，其实的暴风圈已经在凌晨6点的时候接触了东南部的陆地，所以现在东半部其实强风豪雨已经开始出现，而它现在已经开演了，而且持续的这个强度增强又长胖，过去3个小时是持续增强长胖，近中心最大风速来到每秒43公尺，七级风平均暴风半径来到了170公里，它现在几乎是中台的中段班，而且会以这样的强度来影响台湾。但幸好好消息是它导引气流明显，所以它速度真的是非常快，它现在时速30公里往台湾来步步进逼。所以要提醒您，目前现在是海陆警齐发，要再次提醒您，陆警的范围可以看到很多地方都红彤彤一片，都是陆警的范围。简单说就是花东地区以及整个苗栗以南以及离岛澎湖跟金门的部分都要注意。现在陆警的部分是发布的，而气象署也说了，因为它的暴风圈其实半径没有那么大，所以影响的范围基本上就是这些区域。但是北台湾有些地方，苗栗以北虽然不是陆警范围，但还是要注意强风大雨还是会出现比较近现性，而其他地方这个雨就是比较持续，而且风也已经开始出现。至于它的路径图，也要进一步来看，它的暴风圈刚提到了已经出陆。至于它中午时间预估就是会在台东来登陆，但也不排除会再往南一点点，恒春半岛的机会也是有可能性。而预估在傍晚的前后，就会从嘉义、台南一带来出海，深夜到明天清晨会进入中国大陆。而今天深夜，其实在台湾本岛陆警就有机会解除。至于明天清晨到白天左右，这个离岛的陆警以及全台的海警也会解除。但不管如何，今天一整天是它影响我们最剧烈、最明显的时间点。所以全台都要注意，尤其有些地方已经停班停课，如果没有必要，最好不要出门，因为刚刚一再提醒，风雨已经开始出现了。所以豪雨特报的部分也要来告诉您，其实全台各地很多地方都有降雨的状况。其实除了北台湾有些地方没有大雨特报，其他地区几乎都是大雨豪雨特报，甚至有些地方是来到了大豪雨特报。其中大豪雨特报包含了高雄山区、屏东山区、花莲山区以及台东山区都要特别注意。而豪雨特报其实县市也蛮多了，包含的嘉义、台南、高雄、屏东、恒春半岛、宜兰山区、花莲、台东跟兰屿绿岛都要注意。其他地区大雨特报的范围其实也是蛮广的。至于没有发布大雨特报的观众朋友，其实也是要注意，因为这雨还是一阵阵的。所以这个大雨特报也不排除随时会做调整。至于雨到底会怎么下呢？降雨趋势也要来看到了。今天清晨到上午可以看到了，其实雨已经开始慢慢出现，尤其是花莲开始就会有一些降雨的状况。接下来在台东、恒春半岛还有南部山区，风雨就会逐渐的增强。至于到了上午还有中午、下午前后，其实中心预估会登陆在台东或者恒春半岛附近，而这边的雨当然就是要注意，风雨是最强的时间点。而下半天随着台风登陆之后，这个屏东、高雄、南台湾的部分，其实风雨也开始加大。云林以北主要是阵雨为主，但山区雨会比较大，平地累积的雨量不会太多，但天气整体来说还是不稳定。至于今天下半天傍晚以及到晚间，这个花东的雨会开始慢慢减少，但是南部的雨其实才要开始，可能深夜雨才会慢慢的减少。至于今天晚间到明天清晨，这个台风就慢慢远离了，但是有些地方像是东半部以及在南台湾还是有些降雨的状况，但雨势会慢慢趋缓，真的就是好消息，它走得非常快，今天整天就是它影响的时间点。至于总雨量预测，其实就是在大豪雨特报的部分要特别注意，高屏山区跟花东山区相对来说雨是比较多的。像是在高屏山区的累积雨量不排除会来到400到600毫米，而花东山区的累积雨量也有大概450最多这样子的雨量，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而其他地区虽然雨没有那么多，但是全台各地其实都有降雨的可能性，有些地方是一阵一阵的，有些地方是持续性的降雨。
不只是降雨，风的部分也要提醒您，目前在兰屿已经出现了12级的强阵风，而在台东地区预估是登陆点，不排除这个瞬间强阵风有机会到15到16级，所以强风特报几乎是全台各地都发布强风特报，以及刚刚提醒的台东不排除14级强阵风，甚至有机会来到15到16级，所以风的部分要特别注意，浪的部分也要提醒您，因为浪的状况其实会慢慢的出现，尤其可以看到，就是这个登陆中心的点，像是在东半部的沿海，其实今天白天开始浪就会开始变得比较高，不排除甚至会超过7米的浪高。现在是海陆警齐发，所以海边活动提醒您真的要避免了。至于高温资讯的部分，要提醒您，其实这个天气真的是有些地方雨蛮大，但有些地方还是要注意高温的状况，主要就是受到了台风的沉降作用影响。目前在苗栗、台中、彰化跟金门可是发布高温资讯，不排除中午时间高温还是有机会来到36度，所以提醒大家，今天天气不稳定，有些地方雨比较大，风比较大，但有些地方温度却是比较高，所以还是要注意这个天气的变化，以及如果停班停课的观众朋友真的要待在家中，因为杨柳台风真的是步步紧逼，预估在中午时间就会登陆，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以上这节的台风动态。